假如 MC 中的各种物品都可以做成剑，每把剑都有不同的功能，那么谁才是其中最奇葩的剑呢？本期视频点赞过6000，火速更新下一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从来不说剑的小豹，欢迎收看好多剑的模组第2集。这集的话，我们是来到村庄找一些物资来做更多的剑。哇，这个村庄里有铁匠是吧？这个是铁匠铺哎。哇，箱子里面还有铁装备，太肥了吧！正好我身上铁不多，我舍不得做铁装备。哇，太好了，这地方简直是神地。先把这边这个铁傀儡收集一下吧。哎，这个铁傀儡大哥，我用铁针打你，你会不会生气？太轻松了吧，一下子就给他秒掉了。这里还有钟啊，这个钟也是我们需要的。然后咱们的食物也要收一收啊，后面做剑的话可能是可以用得到的。这里还有一个铁匠铺，神了这个村庄。哇，黑曜石可以直接做黑曜石剑了，我们都不需要挖了。哇，太爽了，太爽了。然后这个钟也有2个，这是2个村庄叠在一起了吧 ？OK， 那现在我们回家了，我们把刚刚那些东西都给合成一下。这次收集的物资可以做好多把剑，好吧？啊，首先是干草块啊，干草块的话可以做一把干草块剑。这些功能我们就先不讲了，一会儿的话一起介绍。然后这个钟的话可以合成一把铃铛剑，然后苹果啊，苹果是最开始收集的啊，可以做一把 Notch 剑，神奇吧？然后就是刚获得的黑曜石啊，再来一把黑曜石剑，然后是面包啊，再来把面包剑，哎，然后还有萝卜，萝卜的话也可以合成一下，哎，可以做一把金胡萝卜剑。那我们现在的话是一次性做出了6把剑，出去试一下这几个剑的功能，好吧？哎，那这个测试的话，肯定要来村庄嘛，是吧？毕竟我这些剑很多都是从村庄这里获得的。首先的话是这个铃铛剑，这个铃铛剑的功能其实还是挺好理解的，只要用这个铃铛轻轻的打它一下，它就会被我们震晕，哎，震晕之后就不能动了。看像这样子，而且攻击力还挺高的，哎呀，非常的好用。这个是一个控制神器，好吧？黑曜石剑的话，咱就不测试了，好吧？这是用来打怪的，就是攻击速度慢了一点，但是它的伤害很高啊。然后是 Notch 剑 ，Notch 剑的话像是一个玩笑一样，就是它打怪物的时候会摘取苹果，就很奇怪。然后每个村民的话只可以摘1个苹果下来，这只是一个好玩的剑啊。然后的话，下面一个是小麦块剑，小麦块剑的话是打村民之后可以掉小麦。哎，不是，偷我小麦啥意思啊？啊？你偷我小麦什么意思啊？偷我小麦，还给我！讨厌。然后这个是金萝卜剑，哎，这个金萝卜剑做的还挺好看的。我们打一下怪之后，我们会获得一个夜视的效果。不过我们目前是开了无限夜视啊，所以的话看不太出来。这个对我们暂时也没什么用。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面包剑，这个面包剑的话，就打人，哎，看不出任何效果是吧？但实际上它并不是用来打人的啊。这个面包剑的话是可以拿来吃的。哎，右键一下，直接就可以吃1口，但是它每次吃都会消耗耐久，它只有25点耐久，不过它回复的速度很快啊。OK， 我们再回来一趟，把我们刚刚的这几把剑存起来，然后再重新做几把剑。第一个的话是纸剑，有个火箭烟花的剑也没做，然后有一个和这个钟有差不多功能的一个剑，叫做花盆剑，是这样子的，拿在我手上的时候就好像我拿着一盆花一样。然后的话和矿石有关的有一个绿宝石剑啊。绿宝石剑的话需要向村民们交易一下。哎，这村民们为什么卖我东西卖这么贵啊？找打是吧？卖我这么贵，正好拿你来试剑，试一下我这把花盆剑。哎，你们看，我打了一下之后，它的脚底就生成了一个花盆，它直接被定在了原地。这个火箭烟花剑的话，它在攻击的时候会产生一个烟花，还会炸到我们自己。哎，不过还是挺好看的啊，非常适合庆祝，好吧？然后还有一把没事啊，是这个纸剑。哇，它有10的攻击速度！哇，天哪，这什么攻击速度啊？哎，但是好像造成不了多少伤害，好吧？哎，然后差点忘了一个很好玩的东西，哎，告示牌剑，看起来就跟一个告示牌一样。哎，这个村庄为什么没人啊？奇怪了，这么大一个村庄为啥没人啊 ？OK， 哎，找到一个漏网之鱼，来测试一下我们这个告示牌剑啊。这个告示牌剑就是在我们攻击的时候会有几率给它立碑，哎，像这样子，可以在地上写下它的名字。就虽然这个地方可能人比较少，但是我们可以靠这个告示牌给他们留下来过的痕迹，好吧？不愧是村庄英雄小包。哇，好帅啊！然后这个地方有一片沼泽啊，我们可以找点史莱姆，刷一下粘液球，粘液块做的剑也是很好玩的。哎，这个地方有滴水石块哎，又可以做一把新的剑了。我感觉我这个铁针搭配我这个铃铛好像很好用，哎，一下就秒了，哇，好用的，全都一下秒了，哇，太方便了吧！哎，来做起我们的新的一把剑，史莱姆剑，然后是这个水滴石锥剑，
这个水滴石锥剑好像和铁针剑有点像哎，它是在敌人的头顶生成一个水滴石锥，和这个铁针不就是一样的吗？然后粘液球和这个红石的话可以做2个活塞的剑。哇，红石粉不够了，我还得先下去挖一点。哇，这个剑收集起来真麻烦，这个矿洞里面的矿都被我挖遍了好像。哦，紫水晶矿洞，哎，这个紫水晶做出来的剑特别好玩的。哦，好多好多 ，nice。OK， 先把我们刚刚那个红石剑给补上，好吧？哎，来了，还有我很喜欢的这把紫水晶剑，然后是一把粘性活塞剑。哎，我怎么在门口听到了村民的声音啊？哎，不是村民，奸商，奸商，受死吧，奸商，受死！好的，那么其实主世界可以做的一些剑，我们也做的差不多了，还有一些的话获取难度比较高啊，所以的话，我们现在先去地狱啊，去地狱探索一下，地狱还有很多新的剑可以做。当然，在去地狱之前，我们刚刚做的这几把剑也需要测试一下。哎，不过这个地方的村民不知道为什么都不见了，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哎，我们只能去旁边找一些动物来做测试了。啊，第一个是这个水滴石剑，啊，水滴石剑的话应该跟铁针差不多，你们看，攻击会在头顶上掉下来一个水滴石，砸到的话伤害还是有一点的，好像有7点左右。但是好难砸到啊，比铁针难砸多了，除非别人不动啊，不然基本上砸不到它。然后是活塞剑和粘性活塞剑，这个有附魔的是活塞剑，攻击的话可以像活塞一样把敌人给推出去，然后它的粘性活塞剑的话，当然就是相反的了。攻击的话可以把敌人拉回来，可以防止敌人逃脱。哎，我发现跳起来拉的话还可以把人拉飞耶。哎，这样也挺好用的。哇，我居然发现一个神奇的使用方法。然后是史莱姆剑，史莱姆剑其实和刚刚我试出来的有一样的功效，就是它可以把人打飞。这几把剑主要的话都是娱乐性，然后的话是这一把我最喜欢的一把剑。这把剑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我们打了一个怪之后，脚底就会生成一个紫水晶小炸弹，过一小段时间之后它就会引爆。看这个水晶生长的过程，虽然它不一定可以炸到这些生物，这生物多半会跑掉，但是如果炸到的话伤害就很高，而且特别好看，声音又清脆又有伤害，超级喜欢。走了，这回真的得去地狱了。哎，这边有一个岩浆石，我们直接到这边吧，浇筑一下传送门，冲啊，去地狱，看看地狱有什么新的剑等待我们的探索吧 ，Go！